大家好，老吴项目网每天更新最新的网络项目分析教程与软件，互联网项目研究10年，拥有众多的资源与丰富的项目渠道。今天给大家找到的是一款小红书 AI 克隆工具，取证工具。它可以全自动一键克隆、改写、分发、养号，是我们做矩阵必备的软件。它包含了矩阵工具以及详细的使用教程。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功能介绍。它可以全自动一键分发、一键改写、一键高效的养号。然后这个是一个电脑版的操作，支持电脑版的不支持手机版，不支持苹果操作系统，支持 Windows 操作系统。然后它是一个电脑版的一个操作软件，它包含了笔记克隆、群控发布设置我们可以根据我们的笔记标题、笔记话题以及内容的一键帮我们进行改写。然后自动帮我们分发出去。然后同时它还可以支持这个叫群控分布可以定时发布，然后可以加载我们的图片然后也可以添加我们的浏览器以及本地浏览器等等。然后软件设置呢，包含了一个启用备用下和文案改写设置，它支持了很多的 AI 模型，比如星火的，还有智能改写文案、智能改写标题，还可以进行图片添加水印。我们只需要把水印放在这个对应的目录里面就可。这个软件呢，老吴给大家找到的是一个海外的低价的卡单渠道它是需要卡密的。月卡的话大概是9块9如果有需要想详细了解这个脚本的朋友，等一下老吴会把这个详细的链接放在评论区的置顶位置，或者这个视频的介绍里面。这里呢，也希望大家点赞、关注、收藏、评论3个6，后期还会给大家带来更多的网站项目的思路和一些好用的软件。